這個視頻一起來做一個椒鹽豆，因為前2天做的糖豆已經吃完了，非常香，非常好吃又簡单的一个小零食。大家好，我是老莫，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赞收藏起来。先记一下材料，这里是中筋粉150克，放干酵母2克，这准备水60克。开始的时候先放一点水，把酵母先搅拌开。同时大家要注意，后续先不要加水，先把这一部分呢稍微搅拌一下。准备花生油25到30克，放了油之後呢，它會更加焦酥，吃起來更香。不過大家要注意，咱們攪拌的時候呢，一定要給它攪拌的夠均勻，這樣你後續揉麵成團效果才好。油拌勻之後，接着準備椒鹽。另外呢，大家要注意，這個椒鹽呢偏淡，稍微補上一點鹽，這個鹽味才比較合適。然後把椒鹽這一部分呢，給它攪拌勻，保證味道均勻。接着再把剩下的水加進去。大家要注意，這個水量偏少，咱每一次加水的時候呢，哪裡有乾麵往哪裡倒，這樣你能更快的和均勻，而且呢也不會耽誤太長時間，和麵自然更輕鬆一點。同時呢，大家需要注意，有油分的麵團，咱們在前期揉麵的時候呢，一定要給它搓透。如果不搓透，你做好之後呢，很容易裂開，或者是有斷層，分成2半那種。麵團揉好之後，需要繼續放在案板上揉麵。這一步呢，就是為了保證它裡面的所有材料均勻，這樣做好之後才完整，整個的麵豆的狀態才比較好看。最終需要把麵團揉成畫面中這樣，什麼都是勻的，你摸上去很清爽，很舒服，就可以直接包起來進行發酵。發酵的時候還是要注意發透就好，別發過。假如說這個麵團發過之後呢，它會變得更軟，這時候你需要補粉，就會耽誤很長時間。所以說呢，只需要發透，整個麵團的硬度呢其實變化並不大，你操作起來就更加方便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扒開之後呢，蜂窩就像這樣就可以。接下來的操作更簡單，咱們直接像這樣按平，因為這個麵團偏硬，你按平之後呢，它整個的狀態呢就相對緊實了一些。像這個時候你也不需要揉麵，直接補上乾粉，然後把這個麵片像這樣給它再壓一壓，壓得盡量均勻一點，把沒有乾粉的地方沾上一點乾粉，直接用擀麵杖開始擀。擀麵的時候呢，因為這個麵呢是硬的不粘，少補粉。第一次擀開之後呢，咱們直接像這樣給它疊過來。大家看，疊的時候呢，不要太寬，稍微窄一點，這樣方便咱們下一步的操作。咱們最後像這樣拉一下，按住，然後用力的給它稍微按平，盡量讓裡面的氣給壓出去。接着用擀麵杖稍微拓寬一點，然後用刀分成2半分開擀。然後表面稍微補一點粉，像這麼給它擀一擀，讓它盡量保持一樣的厚度，這樣咱們做出來的麵豆大小基本才能統一，酥脆度才能夠最終統一狀態。擀好之後開始切條，這個條呢稍微窄一點，方便咱們下面搓就可以，不要太寬，差不多就像這樣的寬度就行了。接下來搓的時候大家要謹記，咱們其實稍微按一下之後呢，並沒有用力的去搓，而是呢輕輕的按住，來回推2下，讓它變得圓潤一點而已。如果你用力搓得特別細，到時候切出來的麵豆不勻，很容易老。大一點呢，就裡面特別鬆軟，不夠酥脆。下一步，搓好的條補上乾粉，然後直接切成小丁。這個小丁呢，大概有個花生米那麼大就可以。而且還要注意慢一點，盡量讓它們統一一點，你最終的口味狀態才能保持一致。所以呢，大家可以稍微慢一點。搓好之後跟糖豆是一樣的，表面補上粉，然後像這麼給它搓一搓，讓它每一個點都能沾上乾麵粉，這樣你做出來之後它就比較分散，不會粘在一起。假如全部連在一起的話，咱們烤出來之後呢，裡面這個酥脆程度很差，它裡面很可能是鬆軟的一個狀態。做好以後放入烤盤，像這麼給它稍微攤一攤，均勻一點，然後直接蓋上，醒個15分鐘。10分鐘後預熱烤箱，上下火都是220，預熱10分鐘。時間到，直接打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現在變得飽滿了。然後呢，再次補上一點粉，稍微給它轉一轉。最後一步，放進烤箱開始烘烤，時間是25分鐘。拿出來之後，顏色要稍微深一點，然後稍微晾個幾分鐘。
就可以装盤，直接来看个劇啊，幹嘛的都是可以来捏着吃。这個呢，吃不完的可以完全保存起來，封閉住，這樣它酥脆度維持得更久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這個效果。好了，視頻就到這裡，咱們下期再見。